大家中午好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呢，带大家看一下我呢是空在，正在去江苏的路上。我在马鞍山呢住了几天，没有找到货哈。现在呢，准备开到江苏去装货。我正在航行的路上，看一下，这是我的货仓。我准备呢，正在追越这个3楼看到没有？这个3楼，它没有我走得快。我准备追越3楼，那边是个1楼半。我每天记录我们船上的日常生活、长江风景，带你看一下。前面呢是个大海南，刚刚帮我追过去了，他刚刚把我追过去了哈。这呢是航标，家人们看到没有？红色的颜色是航标，那个黄色的呢也是长江的航标，但是那个黄色的颜色里面是不能走的，里面有暗礁的。我给你放个进去，你看一下。这个是黄色的，里面不能走。这个是红色的，红色是航标。有很多的朋友问我，你从长江怎么能知道怎么走？长江呢是有航道的，有航线的，有航标的不能超那个防腐都是有障碍物。我每天呢记录我们船上的日常生活、长江风景。我现在呢正在3楼上，看一下，这是我的3楼看看，每天记录船上日常生活。今天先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明天再见了，拜拜。